雪梨水，止咳界的顶流。喝冰糖雪梨水压根不会止咳呀，大家都这么做呀。没错，我们梨子85%的成分都是水，煮成梨水后水分更足，喝下去确实能缓解嗓子干干，而且还是甜甜的。冰糖雪梨水中的糖能让呼吸道分泌粘液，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可以暂缓隔绝刺激。白天不是止住了吗？晚上咋又咳了？因为是由它们引起的。这波 H3N2 流感太猛烈，病毒入侵时肺里又像个火炉，又热又燥，这才是咳不停的原因。对付它们，我无能为力呀！咋还塌房啊？要想不塌房，来上一支明显压制 H3N2，不光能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，还能从根上干掉产生痰的元凶，让咳停下来。孩子咳嗽、家中常备，妈妈放心，不用再去排大队。